八岁乔治王子长大了，西装笔挺像油画贵公子，比威廉颜值高多了。乔治王子是剑桥公爵夫妇的长子，也是英国王室的第三顺位继承人，身份自然尊贵无比。作为未来的剑桥乔治王子殿下，小王子的成长备受关注，几乎是在镁光灯下长大的。八岁的乔治王子终于长大了，西装笔挺宛如欧洲油画贵公子，比威廉王子当年颜值高多了。当初乔治仅仅出生三周后，名字就确定为乔治亚历山大路易斯，作为嫡长孙当然被寄予厚望。根据英国媒体的推测，乔治王子未来有可能成为15个英联邦国家的国王，其中包含澳大利亚、加拿大、新西兰、伯利兹和牙买加等。乔治王子出生于英国伦敦的圣玛丽医院，咕咕坠地的时候就引发了巨大的关注，并且迅速登上国际热搜。所有媒体都在医院扎堆，等待剑桥公爵夫妇抱着乔治走出来，争先恐后记录下这一历史时刻。近日，威廉一家三口集体行动，亮相温布利体育场，观看了英格兰对丹麦的半决赛。眼尖的读者立刻发现，八岁的乔治王子已经成了小大人，一身英伦风西装无比帅气。八岁的乔治王子放学后，央求威廉和凯特带自己看球赛，并且全程沉浸在其中。整个体育场有60000名球迷，威廉一家当然是最特别的嘉宾，一起见证了2-1的胜利时刻。在比赛开始之前，剑桥公爵夫人就在社交软件上分享了一家三口的甜蜜时刻。八岁的乔治王子身穿西装，浑身上下都充满了少年感，像极了欧洲油画中的贵公子。乔治王子现在只有八岁，但却已经是名副其实的足球狂人。在学校上学的时候就惦记着欧洲杯。根据英国媒体的爆料，小乔治很有可能还会出席温布利举行的决赛。英国乔治王子举止优雅大方，跟父母一起进入到镁光灯下，而夏洛特公主和路易王子却必须在家里。三兄妹虽然年纪差距不大，显然乔治更加富有领导力，也是未来最合适的接班人。乔治和父亲威廉身穿同款西装，脖子上还系着相似的领带，完全就是英伦小帅哥的风格。随着年龄的成长，乔治王子五官越来越精致，发型也是帅气有型，成为了英国王室颜值最高的晚辈。小王子的领带是粉蓝色，穿上西装后增加了儒雅气质，并且还搭配了一件浅蓝色的衬衣，不少粉丝直呼太帅了，比威廉王子年轻的时候的颜值都高。根据凯特王妃的透露，乔治一直将威廉视为偶像，父子两言谈举止都越来越相似。此次比赛结束后，威廉和凯特都发布现场公务照，粉丝们称赞乔治的表现又大气又懂事。乔治王子热爱运动，对足球更是情有独钟，因此前一天晚上就开口央求父亲。来到比赛现场后，乔治也完全不认生，跟球迷们一同演唱温布利举行的决赛，并且为曾祖母伊丽莎白二世自傲不已。八岁的乔治身体健壮，经常被拍到在校园的操场上做运动，并且还举办过一次足球主题的生日会。乔治最大的愿望就是能够组建一支校园足球队，将热爱运动的同学们都号召起来。名利场的皇家编辑凯蒂尼科尔 KT Nico 表示，乔治对足球的喜爱已经到了痴狂的地步，生日有足球元素一点都不惊讶，完全符合以往的风格和内心的想法。这次能够观看欧洲杯比赛，对乔治王子无疑是一种鼓励。镜头面前的乔治全神贯注，进球的时候大笑着鼓掌，才八岁的年龄就呈现出少年感。不得不说，乔治颜值远超威廉，继承了母亲凯特王妃的貌美基因。威廉和凯特很少带着孩子们游玩，这次欧洲杯却创造了绝佳的机会，也让我们一睹乔治王子的风采。威廉王子人到中年后油腻发福，但是依旧是乔治王子的英雄父亲，可见亲子关系很和谐。乔治认为父亲是个完美的人，与此同时也是个严父，比母亲凯特王妃的要求更高。剑桥公爵夫妇注重保护孩子们，尽量避免孩子们暴露在公众场合中，此次却为了八岁的乔治王子破了例。